建立正知见，才能够引导我们正确的修行方向。众生要如何确实的修持六度波罗蜜？大智论里提到，五度如盲，般若为道。拥有般若，就如有了明亮的眼睛，能够看清楚人生的道路。而慧强法师更向众生说明到何谓五度如盲，般若为道。六度里面哪一个最重要？啊，其实虽然分六度，但目标只有一个。那你说哪一个最重要？大智论里面就讲五度如盲，般若为道。我们从布施一直到般若，他在形容前五度就好比没有眼睛，没有眼睛遇到危难的时候，你也没有办法处理。所以般若为道就好比眼睛，就好比有正知见，我们能够看清楚路。我们六度，度又称为波罗蜜。波罗蜜不是吃的波罗蜜，波罗蜜梵文的音叫做到彼岸。那怎么样到彼岸呢？就从生死的这一岸到涅槃究竟清净的那一岸，就叫做波罗蜜。而这样波罗蜜就必须要有般若，简单讲就是要有智慧。皈依佛门之后，众生所要修行的，除了是以戒律规范来修正品格，更要学习佛陀的智慧。而般若智慧更是大乘佛教的学习目标，以般若智慧观照人生，提升自我品格德性，对万事万物更能处之泰然。十方新闻养育带徐建义高雄采访报道。